燕向佐出身豪门，近年来除了专注于演艺工作，也开始直播带货。日前他发长文透露，最近忙着工作，每天几乎只睡3-4小时，让他的朋友不禁疑惑地询问他，直接躺平花钱就行了，为什么还要这么努力？毕竟努力又不一定成功，躺平比较轻松啊。对此，向佐坦言自己刚入行时，家人就觉得自己的资质平平，进入演艺圈不会有好成绩。但是他真的很热爱表演，抛下面子和光环，努力跑了4年的龙套，并从中修正了自己努力的方向与目标。他拼尽全力的想要做好，甚至因为打斗动作而骨折，导致脖子、背脊都曾错位，严重到几乎致残致死。但他仍坚持自己的信念，咬紧牙关撑过去。向佐感慨，表示努力了7年，却没有收获一般人认可的成功。但运气这回是很难说，自己唯一能做的只有继续努力，期待人定胜天的奇迹。Bye.